肥肠肉夹馍，东北老式黏糊麻辣烫。哇！有的时候真的希望自己的嘴巴能再长大一点。我吃肉夹馍，我就喜欢吃肥多瘦少的。满满都是肉。午餐肉。这个有点烫，咱们把这个凉皮先吃了，凉皮是凉的。哇！他家凉皮，我每次吃完的时候都喜欢喝他家这里面的汤。
来个快粉。你们喜不喜欢吃这种黏糊的？好了，拜拜。今天又是一期碳水局，来个生煎，虾仁的，肉的。整个的大虾虾，这个是东北炒饼丝。油润油润的，
炒面，奥尔良的炒面。哇！这个是肘子肥肠卤肉饭。这个肥肠卤的也特别的入味。好了，拜拜，吃饭了，各种小吃。今天是比较随意的一天。
上来就咬到嘴了。哇，好烫！多吃。哎呀，韭菜肉的，西葫芦鸡蛋，芹菜肉的。这个是韭菜虾仁的大虾仁，哇，他家好好吃。牛肉的，苕皮。我点的是个大鱿鱼，结果是这样的。烤冷面，我里面放了一份火鸡面。有点辣。
馄饨。皮蛋肉，哎妈呀，皮蛋肉的。哇，第一次吃皮蛋肉的馄饨。哇，太香了！章鱼小丸子，都挺好吃的，就这个踩雷了。哇，太好吃了！哇，好，今天到这吧，满足了一天，拜拜。